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美国之音》的时事大家谈，我是许波。北京市政当局主导的湘塘拆迁所引发的这个官民对峙呢，仍在继续。政府的决心、业主的抵抗、强制拆迁可能引发的后果，以及中国房屋产权的复杂和混乱，引起海内外的强烈关注。北京当局不顾民意滔滔，舆论汹汹，执意在严冬季节推行强制拆迁。这是舆情关注的焦点之一。一时间，我们看到保护环境论、破坏龙脉说、依法治国论、打压高端豪强等等不一而足。那么，小产权房到底是不是违章建筑？北京政府为什么如此豪横？强行拆迁会导致何种后果？将以何种结局收场呢？我们今天讨论的话题是：湘塘拆迁众说纷纭，北京为何大动干戈？我们邀请到的两位嘉宾，一位是北京独立政治评论人吴强，吴强博士，您好。您好，许博士您好，各位微微的观众好。另外一位呢是法律学者、独立时评人于平，于平博士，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我们看到这个北京湘塘拆迁所引发的争议和对峙呢，引起了中国这个海内外舆论的一个强烈的关注。有关这一事件的缘起和持续发展呢，我们首先得请教一下呢曾亲往实地现场考察的北京吴强博士，为什么一度曾是社会主义新农村这个典范的湘塘文化新村现在成了违章建筑了？现在那里官民对峙的这个情况是怎么样？有什么最新进展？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吴博士。好的，我最近才到湘塘去看了一下。当然去年我们知道湘塘的拆迁实际上是从去年这个时候，去年的冬天开始的。那么在初期遇到了业主的抵抗之后，那么这个工程就停顿下来，尤其是因为武汉肺炎的疫情的爆发，那么事实上陷入停顿。那么在即使在疫情期间，但是北京市政府包括昌平区，它受到很多压力，包括撤换了一些昌平区的一些领导，特别是镇上的领导等等。在这之后，这个问题被提交到国土部的层面上。那么现在的消息实际上是，现在我们看到的拆迁实际上是在国土部的层面上，是由最高，实际上是由中央由各个方面来协调下的死命令。那么北京在过去一年，在过去两年，特别是2017年清除低端人口以来，在周边已经逐渐在拆除很多类似的所谓的违章建筑。我们待会当然要谈，其实这个是有很大的问题，跟中国的产权土地制度跟这些都有关系。但是在棋盘山，在比如说在这个驿马川这些地方都拆迁之后，现在是在北京市政局，在北京市政府在啃这个硬骨头。那么啃硬骨头包括把一些业主的一些带头的领导的一些业主，就我们目前看到是被以刑事拘留的方式给抓了起来。那么目前我看到的是几台大型的拆迁机械已经进驻到了湘塘村的最深处最里面，它是由内往外拆，现在是由深向外拆，目前是这么一个状况。那么抵抗应该说看不到有效的抵抗，现在整个湘塘村是被保安给封锁起来。大部分业主还是有进出的自由，但是他这个很大的这一片，他有一些片区这个遭遇了断水、断电、断气、断软等等等等。那么但是大部分呢，其他业主呢现在似乎陷入到一种涣散的无组织的一种状态当中，谈不上什么有效的抵抗，但是目前是一种半僵持、一种缓慢拆迁的方式进行。很有意思，拆迁并没有快速的大规模进行，而是以一两台钩机在作业的方式，这个效率拆下去，其实我们可以想象，这个效率相当低，拆迁的进程会很长。似乎即便是拆迁的北京市政府也不愿意一下子把它拆完，似乎是一个给各方看的一个拆迁的面子工程。好，这很有意思，所以呢很有分析头。那么看起来我们看到事件的缘起呢是所谓小产权房的这个产权问题，这是整个事件这个争议的一个中心问题。
我来请教纽约的旅美法律学者于平博士啊，这个涉事业主呢，他们坚称他们有合法的这个产权文件，而北京市政当局却把他们的这个房地产啊说成是违章建筑，这是怎么回事呢？对，这个小产权问题是中国这个一个很典型的叫做制度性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它第一个问题是来源于中国的宪法规定，土地的所有权在中国呢不能私有，只能有两种形式，一种是国有，一种是这个集体所有。换句话讲，在城市里面呢，以及这个大型的这个资源性的那些土地呢是国有的，反而在农村的是由那些农民或者是农村人口来进行他们那个生存而使用的一些土地的话呢，他们叫做集体所有，这是历史遗留的问题。我们通常称为同地不同权，这个情况呢本身是造成这个混乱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那么在改革开放过程中间呢，由于国家在城市土地，也就是国有土地这一块呢有很大的这个改革，让城市的土地呢可以通过批租的方式，就是出租的方式，有偿转让的方式呢来进行流动。然后农村的这一块的产权呢一直是不明晰的，过去是禁止流通的，然后慢慢的有松动流通，但是并没有给予界定。所以呢，我看这个湘潭村这个问题的重要的来源是上个世纪的这个90年代，那么那个时候正是中国农村产权最不明晰的时候。所以呢，当时的乡政府村政府呢，他们就给这个到外来的人呢，为了引资把他们招进来呢，给他们进行这个房屋的建筑，在当时情况下我觉得并没有明显的违法。所以呢，这一点首先我们要讲的就是宪法上关于土地所有权问题，就是所有混乱的一个来源。那么第二个呢，实际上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中国啊，我觉得这个中央政府各级政府他在这个看这个问题上面通常呢割裂开来不同层级政府之间的关系，这是一个非常违反法治原则的。为什么说呢？你比如说现在说他违法，但是违法是谁违法呢？实际上是政府违法。你要说那些私人违法，首先是政府违法。那么政府违法，每一级的政权它都是完全是一个统一的组织，你不能说北京市政府不承认昌平区政府，你不能说昌平区政府不承认那个是个镇湘潭镇这个政府。那么这样一来的话，政权就混乱了。我们有一个有效的例子在比喻吧，你比如说你坐航空公司飞机，我们跟航空打交道，我们跟国航打交道，我们并不是跟国航的一个分支打交道。它既然是一个有机的组织，那么有机的组织各级的决策，各级的这个它的所有的行为都是要由上级为它负担连带责任的。不然的话，那个政权是不同意的，那你不如就叫这个各个地方都是诸侯了。所以呢，我觉得呢，在处理这个问题上面，如果不考虑自己政权在当初所做出的错误决定，仅仅是对这个现在这个物主进行这个所谓的这个强迁，这是完全不符合现实的，也是不符合这个公平原则的。更重要的一个问题，我们讲民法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规则，我们说叫善意取得。对这些物主来讲，他们当初并不知道政府是违法的，他是属于善意取得，他付出了代价。所以呢，这些问题啊，我觉得从法律层面来讲，关于强拆这种小产权的这个现象，在中国是一个很大的政府是不是具有正当性的，或者他的决定是不是有正当性的一个很根本性的问题。我们可以看一个法律的现实啊，就是现在一个很大的现实，中国的产权按照官方的报道，小产权现在几乎占到四分之一，全国乡镇所有的这个住房面积的四分之一。如果你采取这样一种粗暴的方法去做解决的话，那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隐患，社会稳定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隐患。好的，那么争议双方各执一词，这原本并不奇怪，但北京当局的这个贸然措施，包括我们看到在严冬季节推行强制拆迁，引发舆论关注，也引出许多猜测，其中也包括龙脉说，即湘潭文化新村它有独特的这个地理位置等等，这个说法很奇特。这是这个原中央党校的这个教授蔡霞教授呢他在海外这个披露出来的这样一个消息。我来请教吴博士啊，您怎么看北京痛下决心的这个背后的动机？为什么蔡奇现在是北京市委书记，习近平的亲信，为什么蔡奇他要如此大动干戈呢？我相信这个龙脉说这些都是中国现在一些人附会出来的，这个并不重要。即使有，我相信北京中央方面也不敢拿这个
话题来作为一个拆迁的理由啊，这是附会出来的。当然还有人附会到秦岭的拆迁也是谈龙脉，那龙也太多了，这个这其实这是子虚乌有的事情。但重要的是龙脉说以及湘潭它所处在的位置，我们知道在今年八月一号之前，其实北京很多的地方已经被强行拆迁了。那么他们被拆迁也只有一个理由，就是景观，表面上以所谓的青山绿水，所谓青山主义作为指导，那么所有不符合青山主义的那么都要拆。那我们看到的是在之前，在今年八月一号之前被拆的既包括所谓小产权房，也包括像在古北口附近的一马川这种五证齐全的大产权的别墅房。似乎从这个事情看，基本上北京或者中央或者说习本人在干预，在亲自指挥亲自部署这个拆迁，这个应该是这个蔡奇下如此大决心的主要的原因。换句话说，其实从所谓的青山主义，从环境特别是从景观的角度来考虑，这个态度很像当年柏林在1930年代的时候。那么我们知道柏林有一个城市的一个沙盘啊，当时的资源部长建设部长搞了一个沙盘，那么这个是当时纳粹德国的一个建设的样板。我相信北京现在从2017年以来的各种的大规模的城市的改造、驱逐、拆迁，其实也是基于把北京打造成为一个所谓首都功能、政治首都、政治安全这么一个目标。那么在这么一个政治首都、首都功能的一个规划之下，那么所有有妨碍这些这个地图上不好看的东西都是被划掉的，被打了圈了、勾了圈的，被必须清除掉的。所以应该是在这个背景下，湘潭处在这个中轴线的最北端，看上去跟秦城监狱又很近，属于这种很碍眼的一大片的一个别墅区。似乎中国的最高领导对这样子一种看上去像一种很不舒服的这种景观上的一种东西是很厌恶的，要把它列入到一个拆迁的名单里头。这是一种景观的暴力，就是我们知道景观暴力，景观的要求实际上是背后是一种暴力，就好像我们知道城市规划背后是警察权力一样。那么地方官员所体现出来就是警察权力，他们在以一种政治效忠的方式在坚决的执行这样一种景观的美学，把美学变成一种拆迁的大规模计划。这和1990年代末期我们知道中国城市改造、中国的这个房屋制度改革之后所进行的几波的拆迁的浪潮的动机是不一样的。之前是为了工业园区的拆迁，或者是为了中产阶级需要的新住房然后拆迁这种底层居民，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因为景观的需要来拆迁。好，好，那吴强博士呢刚才提到青山主义啊，习近平说过啊，金山银山比不上绿水青山，可能是从这儿这个引申出来的。那么北京当局的说法就是公开的说法，就是要保护生态环境，清除违章建筑，推行依法治国。但就连官方的法制日报我们看到呢，都有这样的评论说，如果呢你将小产权项目都拆除，不但浪费资源，还会激化矛盾，如何妥善对待和处理小产权房的问题就成为各级政府亟待解决的一个难题，考验政府管理智慧和执政能力。我来请教于博士，您怎么看北京当局的决心？用北京老百姓的话来说，他们为什么如此豪横？对，这是一个中国的这个这个法治过程进程过程一个非常奇特的现象，这个世界各国呢也不是非常罕见的，就是一方面自称我们要法治，另外一方面的话呢，他的权力越来越专横。这一个点的话呢，反映的在拆迁上面淋漓尽致。刚刚吴博士提到，就是说呢，因为景观问题，因为个人的或者说一部分人的这个美学上的追求，他们可以动用权力对过去的历史上遗留的问题进行这样一种粗暴的这个拆迁。这个做法确实呢是不符合法治原则的。我们比如说像现在这个情况，我刚刚讲，这个中国如果有四分之一的这样的一个全国性的，就是四分之一的住房它是小产权，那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制度性的问题，不是一个个人，不是一小部分人违法的问题。所以呢，在这个意义上讲，我觉得他要处理好这个拆迁问题，我觉得有部分应该说是
是应该拆迁的。但是不管怎么拆迁，我刚刚讲要注意一个公平原则，注意一个公开透明原则，让大家都能够心服口服，并且得到就是应有的补偿。OK， 我们在民法上有一个叫做善意取得，这些小产权的这个主人常常都是因为不了解这个政府背后做这件事情的这样一个原因，或者以及他是不是违法，因为人们相信政府嘛。如果你现在说我前朝政府的事情我现朝不承认，我一切全部推翻重来，那个这个政府的可信度就大大下降，也起不到一个很正面的作用，也无法做到所谓的善治。我觉得在未来处理这个问题上面，一种就是说单方面的以权力意志为核心的主导方向的这个做法，一定是要让位给一个公平公正透明的这个方法。这是那么引发关注的另外一个问题呢，是这些房主的身份。与上一次蔡奇他驱逐所谓低端人口不一样，这一次拆迁强拆的这个对象呢，大部分都是所谓高端人口，包括红二代呀、红三代呀、文化名人呐、以及他们的后代等等。这些人人脉关系广泛，社会影响力巨大，因此呢，才使得这个湘塘拆迁具有如此大的轰动效应。我来请教吴博士，蔡奇为什么要如此冒险？习近平同意他这样做吗？如果这样做，有没有政治代价呢？我相信，对湘塘拆迁会有相当的政治代价。之前我刚才也谈到，从90年代末期开始的大规模城市改造，伴随着拆迁，主要是针对农民，针对城市的平民人口。那么2017年，我们也看到是针对北京南城的北京京郊周围的农村、城中村，等等等等，所谓低端人口，这些所谓的在北京市政看起来是这个社区毒瘤的一些这样子的混乱的一些外来人口集中的一些社区，在我住的周边就有，都被拆迁。那么现在湘塘之所以引起国际社会包括中国国内舆论关注，是因为它的主要的人口，我们说它有3800多户，3800多座的这个别墅，从一开始它主要构成主要是由空政、海政的退休军官，实际上是师一级军官，主要是师一级军官，他们在被湘塘的这些别墅政策吸引，然后在当地买地，然后自己用退休金盖了房子。其实这些师级军官，资产也很有限，在他们某种意义上讲，并没有享受到后来的军改的一些更高的福利。他们在北京市内虽然也有住房，大多数确实湘塘是他们第二套住房，但是这是他们仅有的资产。他们在市内的第一套住房往往这个标准并不高，而且很大程度上是让给子女等等等等，所以他们越来越在这个湘塘这个逐渐形成那个好的气氛当中，吸引了北京的文化界的，甚至北京之外的一些文化界的人，包括昌平的一些高校的退休的教授到这里来买作为一个退休养老房。那么这种趋势，我们说它曾经被述为社会主义新农村典型，而且这个模式还被过去几年推广到全国很多地方来建设类似的这个退休的这个美丽乡村、美丽小镇。其实湘塘是在改革方面是走在前面的，那么剩下的只是说是不是大产权的问题，是不是被国家承认的问题。但是目前他们以为他们是这个北京的红色基因的人口，北京的老干部，但是并不能逃过这一关。那么我相信蔡奇他执行的实际上是陈峰的命令，那么陈峰是至于警官。那么我们来看到这个不仅是出于北京最高领袖，不仅是出于所谓警官的要求，那么在这个问题上他似乎是有一点这个有点像当年王安石改革这个鳌相公，他实际上目前是听不进任何人的沟通和建议。我们听说是这些老干部其实用很多的渠道往上面递信、写申诉，这个各种的这种体制类的办法其实都用尽了，包括用社会运动的方式来抗争也用尽了，那么没有反应，基本上是我们看起来似乎是要最北京的最高领袖似乎是要给这些北京的红色的老干部们一个教训，要驯服他们，就换句话说在他的个人意志面前
是平等的，那么这个法律平等是另外一种姿态，另外一种平等就是没有人，没有哪个官僚群体，没有哪一个干部群体，能够免于或者说能够跟他讨价还价，这个似乎是我们在过去一年看到，虽然因为他们老干部身份，虽然他们有很多体制的资源，能够抗争持续一年之久，这已经是很罕见的了，但是几乎是没有回转的空间。蔡奇在坚定的在执行，只不是我目前观察到的是，即使这样执行似乎也很困难，那么目前的执行似乎也是在给最高领袖看的，只是在慢慢在往前推，这是很有意义是的。那么只要有人住的这些别墅，那么目前看起来似乎当局的这些拆迁队、这些保安、拆迁机械还不敢进入，那么现在都是没有人住的空的别墅，现在是被拆迁、被一拥而入的一种状况。好的。那么我们如果把蔡奇和习近平在北京的许多做法，包括像两年前驱逐所谓低端人口、清理北京城市天际线，以天然气取代煤气取代燃煤，对不起啊，等种种这个措施联系在一起呢，我们就可以看出他们一贯的一个执政理念。有人说呢是强制粗暴，跟中共在新疆和这个香港推行的路线是一脉相承的，但是也有人为北京当局叫好。我们看到北京的舆情，那也有人呢为北京当局叫好，称这是依法治国，法律面前人人平等，红二代、红三代、文化名人啊等等，都不能这个超出法律的约束。我来请教于博士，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对这个问题还是一个，我不觉得是一个法律面前人人平等问题。我能理解那些人的心理，大家叫好的心理，因为看到这个有特权的人或者社会地位比较高的人也被打击了，他们感到痛快，好比反腐败一样，你把那个官员关起来，老百姓都是拍手称快。至于这个官员是不是真的是贪污，这不是个重要的问题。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觉得不是一个是个法律面前人人平等问题，而是一个我们中国很明显的一个情况，就超越法治的这个行政权利，或者是那种最高的绝对的权利，它是不受法律制约这样一个情况。那么你如果看这个在各地做的决定也好，或者正强力推行的这些行政命令也好，多数都是超越法律的。他如果是真的是在法律范围里面进行的话，我觉得他要容许这些老百姓去，这些在权力之下运作的那些人和团体呢，去诉诸法律，应该让法院成为一个独立于行政权之外的一个我们说法治的基本保证，它能够公平的根据规则来处理、来解决这个人们之间的纠纷。现在你看中国行政诉讼是最难的一个诉讼，为什么？行政权太大，对吧？它是超越这个法律的一个权利。那么我们讲这个最党的权利更不用说了，它是根本没有法律依据的这样一个权利，对吧？它这个在法律之外运营。所以呢，种种迹象表明，并不是说，现在要实现一个法律面前人平等，而是当行政权专横的时候，没有一个法律来约束他的时候，这对一个国家、对任何人都是很危险的。我觉得大家要从这个角度来看这个问题。嗯，好的。那么目前湘塘拆迁陷入了僵局，官民双方呢都没有退意。请教吴博士啊，您预计这个轰动海内外的这个大事件呢，将以何种结局收场？官与民，谁会坚持到最后呢？目前看，就像我刚才所观察到的，也许，这个拆迁会长期的持续下去。抗争的这个力量固然是很弱，但是，因为湘塘整个别墅区的范围很大，它是不同地块，似乎它的这个当年它的改建的这个性质、用途、这些申请的规划，也是不太一样的。目前是从，最靠近山里头的这种最大型的别墅开始动手，也是最新的开始动手，也同时也从所谓占用耕地的那一片区开始动手。那么其他的一些片区似乎是，采取一个分而治之的办法。那么北京或者说蔡奇目前的拆迁的策略似乎是，是想一个缓慢推进的那种方式。既要拆迁，但是呢，又要做出拆迁，但是又防止这个事情又变成，比如说国际社会、全国人民都在关注一个事情，同时舆论呢也方便他们控制，而且是采取在冬天它利于控制的方式来进行。所以我估计，湘塘的拆迁可能会持续一段时间，比如说甚至一年、两年，
也许北京方面也会在观察是不是要拆迁，一直到明年的这个党建100周年，甚至到20大召开，也许这个湘塘拆迁会一直伴随着这么一个，政治力量的消长来继续下去。毕竟我们看到，所以湘塘的拆迁是很有政治意味的。过去的拆迁，过去的北京的这些受害者是低端人口，然后后来变成中端人口。我们节目当中还讨论过，像蛋壳公寓的，包括 P2P 的受害者。那么现在是其实是到了一个红色的高端人口。那么，刚才于博士也谈到这个问题，现在在国内的这个舆论环境其实也不算太好，但是这实际上在暴露出中国一个可能前所未有的一种共同的一种共情感，就所有阶级、所有群体现在可能都意识到，通过湘潭事件意识到，在一个专制面前，没有一个群体、没有一个阶级能够幸免。那么这种背后所潜在的一些政治意味，其实是相当的强大的，也让当局某种意义上讲，这是投鼠忌器的。他既要做，又担心做得太狠会激起一种全民的一种共情，这个才是北京当局最忌惮的。好。那么我们可以设想一下这个两种结局的这个后果。如果房主获胜，保住了房屋的产权，那么将会对中共日后的执政理念和行政方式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如果湘塘拆迁政府得手，有争议的这个房屋呢被夷为平地了，那么北京和中央政府会不会失掉民心，招致民怨？两种结局之外，还有没有第三种可能？那就是双方的妥协。我来请教于博士，您怎么看这些问题？根据我对以往中国强迁呢，就是我们叫做强制性的拆迁的这样一个现象，称之为强迁现象的话呢，的观察和理解，这个拆迁是必然要完成的。它半途而废，对它的政权本身的一个危害性啊，或对它的威信啊，以及它的这个信誉度的打击是更重于它伤害体制内的某些人。所以呢，我个人的观察，我觉得它这个拆迁是会不光是完成。而且我觉得，因为引起了更大的这个争议以后，它可能会很快完成。当然，这个这是我一个基本的观察。但是呢，问题在于这个拆迁完了以后，到底对这个政权、对这个国家、对这个政府的信誉度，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问题呢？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值得观察的问题。大多数老百姓其实是希望看到一个公平、公正和廉洁的政府，但是呢，同时他们也当然希望能够得到平等的待遇。当一个专制政权创造了一个平等的对所有的人一直打压的这个态度的时候，我觉得没有一个人是安全的。刚刚我觉得那个吴博士也点到个非常关键的问题，在一个权力非常强大、专横的一个政府面前，没有人是可以幸免的。如果这个问题大家都能看清楚的话，我觉得呢，这个拆迁的问题呢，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结论，就是说大家都不愿意看到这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结果。好的，那么现在我们还剩下大约1分钟左右的时间了啊，我想请教北京的吴强博士啊，当今中国社会日益分化，社会成员的这个利益差别呢也日益明显，因此湘塘拆迁引发的社会舆论自然不会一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北京的舆情吧，大家老百姓对这件事都怎么看？北京以及国内的舆情对这个事情的反应确实是分化的。那么这个分化就像冷嘲热讽，我们可以想象，冷嘲热讽是最多的。那么他们终于嘲笑一个曾经的特权阶级，现在终于有这样子，冬天被扫地出门，享受蛋壳青年，享受低端人口同样的待遇，这个是主要的。所以我们看到，最大的问题是中国改革当中最大的问题是没有一个阶级，或者说，这个目前的这个无论是老的红色阶级还是中产阶级，他们没有树立起对好其他的，阶级的一种榜样的作用，能够消弭这种阶级之间的一种冲突、一种差异、好一种的，互吴相博的仇士，恨，这才是最大对的不问题。起，就讲到这里吧。对，我们时间到了。好，我们感谢两位嘉宾参加我们的节目，两位嘉宾发表的都是个人看法，不代表美国之音。我是许波，我们下次节目再会。